竟然这么大！闹钟炸弹游戏随机时间，每人传递炸弹，闹钟在谁手里响，那人就输。你最喜欢的动漫是谁？赛罗。你是人吗？是。你是小布丁吗？对。你是人吗？不能问一样的问题。那你是我哥吗？是。你是我姐吗？是。我的班主任叫什么名字？这我咋知道呀？肚子最好的哥是谁？脑子你快想啊！你有几个奥特曼？我有。几个奥特曼变器？5个。闪电传递。你有几个烂片的专辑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5个。我班级是几班？没有谁。6B。你班级我班级什么？5 A。你有学过洗手吗？没有。啊？你学过洗手吗？姐姐，你问题重复了。名字？班主任。对。你的老师什么名字？老师，我烧坏了。对话叫什么名字？啊？你在了。OK， 你在了。这炸弹烫手。你是人吗？是。不能问一样问题。一样问题。半生。你要跟我清水吗？我们上就这。你们这动静闹得我以为要真炸了呢。近日确诊3个小怂包，